这个英国妇产科医学期刊有一份上新的研究，讲台湾有新的太太欠钙的状况真严重。讲这个钙质若食无够，若产妇本身真会丢筋，日后生出来小宝宝骨头嘛较歹，较会断骨。有心的人挺一个巴肚真辛苦，有时阵也佫会出现一寡无爽快症状。肯定会有吧，抽的就是脚都不能动啊，就是那种很痛的。 究竟是爱注意的，这是钙质摄取不足的警讯。国健署建议每天得爱摄取1000毫克的钙。不过，军定学者研究发现，高收入国家有新的妇女人平均每天得爱摄取948.3毫克，台湾更较低，每天平均是只有500-600。若是有新的妇女人受到影响，宝宝出世骨质风险愈高。母亲本身的骨本不够的话，那她给小孩子的量就不够。 如果在骨本不够，然后再加上怀孕的时候，如果补充的钙也不够的话，那他的小孩就开始缺钙。缺钙之后，那个骨头呢就变成脆脆的，我们一般叫做贫骨症。医师建议有心的人每天早时起床啉一杯豆奶，中昼搁再啉一杯牛奶，加上一寡钙片补充营养。一个人食，2个人补，妈妈宝宝拢会更加健康。